我们现在所讲的是怎样进入神的奇妙的计划。诗篇139篇16节开始，你所定的日子写在你的册上，神已经写了，神已经给我们资源，神已经给我们所有需用的一切，问题是我们有没有进入。神啊，17节，神啊，你的意念向我何等宝贵，其数何等众多。神有很多宝贵的意念，非常宝贵。神每一秒钟都有好宝贵的意念给你们，现在也有。现在神想你学习到这些，你将来可以使用出来。然后谁能够进入了？罗马书12章1至2节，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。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心意更新而变化，就能够查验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。这个是起初的一步，第一重要，将身体献上，我的生命属于神，整个生命我跟从神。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这方面很多很多处理，包括刚才所说的情绪啦，被人影响啊，负面的想法啊，对自己失望啊。有些人说我没有用啊，我真是没有用。他不知道这个意念是不是神的意念。神从来不会对一个人说你没有用，不会的。神对每个人都说你有用，这是你有没有发挥。这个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因为世界是怎么样了？世界是看你的表现。你表现好，世界就接受你；你表现不好，没有人喜欢你。所以很多人就觉得自己没有用。但如果我们心意更新而变化，被神改变的话，我们就说神有奇妙的计划，没有人能够拦阻神给我的计划。我们相信这一点的话，我们的生命就可以提升。我告诉你，我起初做基督徒和起初做牧师，我都没有这个计划进入高度的计划，没有这个想法。我有明白，思想研究神的计划，但没有想到怎样进入这个高度的计划。这个意念更加进入的里面，是当我经历圣灵充满，当这个布道家按手在我头上，我经历神很大的爱、很大的能力进入我的里面。我就说我从来不知道可以这样经历神，神是这么真实，他的爱是这么大。我就说我要用很多时间祷告亲近神，然后我就说这个人有这么大的能力，我也很想好像他这样有这个能力。所以我就回到教会，我就起初我以为要等很长的时间，但有人邀请我为他按手祷告感谢灵，然后我做的时候居然有反应，有邪灵赶出来。另外有些人说我按手的时候他们感受能力，然后我就开始为不同的教友祷告，他们就说感受能力啊、爱啊。有些人哭了很长的时间，很感动，悔改，很强烈的悔改，很强烈的改变。我就说神给这个这么大的恩典，我要使用。我就觉得是这样的，我们有两个武器，圣经和圣灵。我起初有的是圣经，但当时有圣经还是不能好像这样很简单的解释告诉人，因为当时没有圣灵开通我的整个思想。当我被圣灵充满之后，我是每一天保持的，圣灵就教导我，将很多教导放在我的里面。所以我不但有圣灵，也有圣经，更简单的告诉人，很简单的，我告诉人，鼓励人，四点很简单的，跟从神，进入神的计划，很简单，四点。第一点，神充满爱，充满权柄，所有在他手中。第二，他很爱你。第三，你亲近神，遵从神，爱神，侍奉神，必定得福，神必定祝福，提升你。你犯罪，你不遵从神，你不亲近神，必有破坏性。神是掌管一切，神这么看重你，你听神的话必定进步，
你亲近神必定进步，你不听神的话必定魔鬼偷窃。那你想哪一样？很简单，四点。那我问你，你知道你跟从神，你的生命就提升。我下一次见你的时候，你会有大大的进步。如果你每一天都赞美主，被圣灵充满，每一天处理生命，处理自己的怒气，处理自己的烦恼，处理自己的负面想法，处理自己的失败感，或者是没有没有盼望，任何这些感觉都处理，然后每一天亲近神，有神的力量，也学习我传给你们的这些 PDF 档案，你学习了应用出来，你就帮助人，为人祷告，为人按手祷告，也教导人，帮助人。有些时候可能不是直接的教导，就是引导。你想不想生命进步啊？神祝福你啊，你可以大大提升啊。你找到一个人帮助他，集中帮助一个人，这个人提升了，你就看到你能够帮助一个人，你就帮助另外一个，慢慢你帮助越来越多人。而且好像我这样，我告诉你，有些时候我跟一个人沟通半个小时，他就改变了，因为他看到神的路是这么轻松，神也喜悦，神也祝福，他们就愿意改变，就马上整个人改变。这个可以，我们可以做的，这个就是我们与神有好的关系，深信神有奇妙计划，放下垃圾，从神得力，平安轻松处理所有的问题。有什么神给我的能力、计划、恩赐都操练。例如你在音乐上有恩赐，你就操练。我用很多时间操练，带领人敬拜，我也用很多时间操练，我也投入去做。教导圣经，我也用很多时间操练，也我教导过很多很多很多次。进步，怎样进步？怎样说话更轻松、更喜乐、更有力量？你留意我说话的时候，不是平淡的，有力量的，有轻松的，有开心的，哈利路亚，也享受的，有得力的。一边说话，我一边得力。这样的话，我帮助人的灵命就进步，我处理问题也进步，辅导人也进步。我看到什么眼前可以做的就做，然后慢慢帮助传道人，帮助教会，一步一步的提升，这个你就能够进入这个计划。但你就看你的生命有什么拦阻了，这些负面的想法。因为我们有些时候会觉得人骂我必定是发怒了，这个是谎言，很多就是被一些谎言捆绑，人骂我我就要发怒，所以永远被情绪影响。但我们就说不一定发怒，这些是世界的价值观，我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我要跟从神的价值观，我就是轻轻松松亲近神，遵从神，不被人影响，不被任何环境影响。我每一天我留意我自己的内心的，我任何时间都尽量在喜乐里面，哈利路亚。我就是来的时候我就闭上眼睛享受神，祷告也休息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整天在喜乐的状态。然后我发觉任何时间我有没有喜乐，我就问自己为什么。我告诉你我一次的经历，在我起初经历圣灵的时候，我就想与一个人分享，我就打电话给他分享我的经历，但这个人很不喜欢圣灵充满，他就发怒，然后他就断了这个电话。然后断了电话之后，我祷告就没有力量，没有喜乐，我被他影响。然后我就圣灵就 提醒我去处理，我就马上说他不接受是他的问题，我做的是对的，但我怎样可以帮助他呢？我可以对他说，我可以再打电话给他说，我如果令你不开心，请你饶恕我，因为我不能说我分享是错，我没有错，是如果令你不开心，所以我就打电话给他，
我就说啊，如果我刚才说了令你不开心，请你饶恕我，但他还是发怒，还是挂断电话。然后我就说，圣灵就提醒我了，他不接受是他的问题，我不需要放在心上，我就不放在心上，我就平安喜乐，就再有喜乐，祷告就再有喜乐。圣灵就说，以后你就是这样处理。我就开始这个习惯了，任何情况，任何问题发生，任何人不好的地方，我就马上处理，用柔和的心，啊，用更多恩典的话。恩典的话是什么呢？你是宝贵的，你是重要的，我看中你，神也看中你，神要使用你，我愿意帮助你，这是恩典。好的，我们也是说律法的话，可以怎样用呢？怎样说呢？用提问的方法啊，我们好像沟通有这个困难，有怎样处理呢？我们可以怎样进步啦？我们侍奉怎样进步啦？我就用这个方法，用柔和的方法去处理。有些时候有些人不能改变的，我就不去处理。有些人是老顽固，不能改变的，要他改变肯定不可能，就是可以善待他，可能有一天他改变，这个也是智慧。有些人不能改变，有些人可能是对他好，他可能会改变。我想问一下，不是你这个大概估算了多少？现在完了，现在完了，现在完了。所以我的意思是什么呢？我们要进入神的奇妙计划。第一，相信神必有奇妙的计划。我已经有的，不过是我没有进入。我怎样进入？我就将身体献上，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所有负面的都要处理。分辨我里面有什么错误的想法，可能错误的想法是，啊，人不喜欢我就没有用了，啊，我不能发挥的，太难了，就是这些负面的，我需要处理，就是说我可以的，必定改变的，必定有力量，神给我力量，神给我资源的，啊，如果说没有钱，你听话，神就会供应你的。然后就做现在可以做的，一步一步靠着圣灵充满，一步一步做现在可以做的。然后有什么地方做得好，就做得更多。例如可能你在音乐上做更多，这是你的强项，但其他也可以发展，有什么地方可以发展就发展。然后怎样再提升，其实我在弹琴的时候起初进步到一个程度，老师教我的，但后来教导，后来我进步的是老师没有教导的，是圣灵教导我的，是自己进步的。所以我就寻找，我们就寻找怎样进步，这个是你的动力，相信前面可以进入神的计划，我要进入这个计划，神要大大提升。